周四，一艘货船沿联合国支持的经阿曼新航线穿越霍尔木兹海峡时遭到炸弹袭击。据英国军方称，该船的驾驶室受损，但没有人员伤亡或环境破坏。这艘货船在距离阿曼海岸 7.5 海里处遭到袭击。此前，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当天早些时候曾威胁称，未经德黑兰许可通过霍尔木兹海峡的船只将受到处罚。一段在船桥上拍摄的视频被发布到社交媒体上，据称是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海军发出的无线电警告，警告称只有获得伊朗许可的船只才能通过。据报道，该警告称，只有在获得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许可的情况下，才能在指定航线上通过。未经许可 ，ACE 信号异常或偏离航线都将承担后果。海事交通数据显示，在袭击发生前，途经霍尔木兹海峡的船只数量激增。这条新航线是阿曼周三与联合国机构国际海事组织协调宣布的。数据显示，途经阿曼航线的船只共记录到70艘次航行，而伊朗则对使用该航线的船只发出威胁。由斯多格勇士号领头的邮轮于周四凌晨绕过阿联酋，随后进入阿曼。航行路线相当靠近阿曼穆桑达姆半岛海岸。这条航线以北是海峡中央的一条通道，战前船只曾自由通行，运输着全球约1/5的石油和天然气。尽管一些船只在美国军方的支持下成功驶离海峡，但联合国机构的这项举措代表了最新一次解救滞留船只的尝试。马士基航运公司宣布，其集装箱船马士基巴尔的魔号和另一艘租用的船只已于周四成功脱困。劳士日报执行主编理查德·米德表示，许多投机取巧的运营商由于认为运输风险较低，开始积极清理滞留货物。伊朗革命卫队海军部队显然是对新贸易航线的开辟和日益繁忙的交通作出反应，于周四发布警告。伊朗官方通讯社伊通社 IRNA 对此进行了报道。声明称，这条新航线是在未事先通知或与伊朗协调的情况下开辟的，并被描述为不可接受且极其危险。伊朗方面表示，穿越霍尔木兹海峡的唯一合法航线是伊朗伊斯兰共和国宣布的航线。在这些航线之外航行的船只极其危险，并被禁止。声明还补充道，违者将受到制裁，但未提供更多细节。美国国务卿马可·卢比奥会见了海湾合作委员会6个成员国的外长，向他们保证，在与伊朗达成的任何协议中，他们的利益都将得到保护。他告诉记者，美国及其海湾盟友将确保对过境霍尔木兹海峡的船只不征收任何关税，并且华盛顿打算确保阿曼航线对船只保持开放。卢比奥警告说，如果这一切停止，那我们就麻烦了。巴林外交大臣阿卜杜勒·拉蒂夫·本拉希德·扎亚尼感谢美国的支持，并表示得益于这项协议，今天我们看到了本地区的一线希望，但他强调伊朗必须履行其义务，这一点至关重要。